带你们看看农村小园的头刀韭菜包点饺子究竟能有多鲜灵。回来得嘎点韭菜吧，我老儿子要上内蒙了，跟老儿子嘎点韭菜包点饺子。老头子，一会儿你挖点小葱啊，给他挖点小葱带着，就乐吃这小葱，大葱也有，香乎老了。这韭菜多好，天个个这自然的韭菜，包点饺子是正经味儿，不水它汤啊。这韭菜，这出的才快呢，你嘎这一茬，3、5天它就这么高啊，多好瞅着。哎，老头子，你看这北头这嘎达，这嘎绿着针呢，那嘎达奶点儿，你就上这儿来挑着挖来这块。你上这儿。哎呦，我这看着了。行了，脱了就干脱了。你那啥，你这个高膝下骨背下去，这玩意儿怕风扫。待会儿他包好好拿走，到家都不能咋的，他坐晚车。没事常去打点小麻将啊，东北爷们儿主打一个有事肯盯上啊，没事来东北跟个唠家常啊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东北。咱们东北的人呐，爱唠点东北嗑，东北爷们儿贼拉实在。这韭菜多好干喽！这你要买那韭菜湿了刮嚓呀，和上那馅儿包完净水，这啥也没有，最多又不好吃，没韭菜味儿。老儿媳妇儿啊，妈在这儿我薅点好小葱，嘎点韭菜，给你带过去。坐火车没整多了，就是搁纸箱装，省着有味儿。在那边了，随手吃了呗。能有味儿车上啊？没事儿，我装的严实的，不能那屋呢，一宿能那屋。不能，这韭菜才好。没水哈？没有，干生的，一点也不水汤的。哎呀，我忘点事儿啊！啥事儿啊？酱缸呗，天天这点儿我得打开看看呐，可了不得，我可得去整整去。今天还打那玩意儿吗？那这是2的酱，可得整去了，看看，是不是？现在11点多钟了，也得看酱缸了，忘了，又忘了。哎呀，发上来了，一天一个样啊！发了，这酱香味成足了，现在是吧？发了，看看，发的好，瞅瞅，看看，嘎的也。瞅着要搅霉糊了，瞅着是没了，嘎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吸干上正好啊！陈东子，饺子包完了，回来抱柴火，搁秧子去。你搁点抱去吧，我这睡觉呢。回来起来，端柴火去，去！我那咋知道我呢？你吃不吃？我不吃。你不吃我那中了，不用你抱了。咋都知道我？我正好炫你一下子。痛快的，不吃就有理了，不吃也得干。水开了，下饺子，得快吃，朝阳的。哎呀，这大饺子咋整的？还长了，我觉包不大啊，是不是都赶猪羔子了？你养狼猪下大羔子。儿啊，咱不养狼不猪啊！大猪给我来呀！吃个这个，你家就这个老牙的吧？你尝尝好牙的，我们都吃着了。这味儿好啊！这韭菜好吃，韭菜。这韭菜也好，头一包啊！这还有这个鲜着。好玩儿。啊。知了，回家慢点了，来电话啊。哎呀，你看这老头多有正事儿，我还没想起告诉了。哎呀，多少说吃生人？吃生人，外面人呢，惦记人家，惦记。